前，昆凌在社交媒体中晒出与周杰伦的合照，照片中周董紧搂着昆凌，两人均是黑帽配墨镜，而周杰伦面带微笑，昆凌则是酷酷的侧对镜头。昆凌也在配文中对两人的表情做了一番解释，你学我笑，我学你酷，并加上了面无表情的时尚，我喜欢当你笑的样子的标签。网友们见两人又大方秀恩爱，纷纷留言表示，这狗粮撒的我一脸措手不及，甜死我吧。这世界很酷。